你敢不敢踹一次你媳妇儿，让我们看一看？还敢不敢？就你们这些人啊，看热闹真不怕事儿大。今天我就让你们好好的看一看。媳妇儿，过来吃饭了。好嘞。媳妇儿，你吃最多的今天。今天咋这么出息呢？你也吃啊。我不吃，自然有我的目的。今天老公咋这么奇怪呢？这么香，你咋不吃呢？媳妇儿，这个太腻了，给你吃。我没听错吧？你别笑。吃了你就上套了。耶，这是嘛呀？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太香了，我可得控制住。为了达到目的，只好先隐逸呀。太好吃了吧。我太难了，这猪蹄子给你吃都白瞎了。那我可开吃了。有人吃我的面还放我的辣酱，你等一会儿。啊，真香。哎呀，这些也给你洗吧。啥情况？不知道你又抽啥风。你别笑。可算是吃完了。你把猪蹄子都吃了？你不是不吃吗？你不吃还怪我都吃了？你是啥人呢？这回我可是扬眉吐气了。谁教你这么干的？今天不欺负老公了，把好吃的给老公。你别笑，姐娘们可不想好人呢。老公，你快吃，给你做好吃的来。我谢谢你。这回让你空欢喜。啊，真香。哎呀，你说这是偷着给换了，我说你什么好呢？我说你吃这个，这个里面好吃的。你快自己留着吃吧，这回啊我可不跟你抢了。你别笑。太好吃了吧。Thank you.
老公，你饱了吗？这份给你吃吧。哎呀，饱了，你自己留吃吧。要的就是你这句话。哎呀！这是什么造型啊？这不是给我吃的吗？怎么偷偷跑到你那儿去了？是不是又是你给我换了？这，你这大打一盘本事，真是越来越厉害了。你干啥呀？你都胖成那样了，你别吃了。我酱油和油泼辣子呢？自己去取。自己去就自己去。我让你吃独食。再来一个。你别笑。少吃一样都不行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哼，耶，这是嘛呀？还好我留了一手。啊，这是啥？没见过呢。啊。看着能好吃啊，馋你就不给你吃。太好吃了吧。啊，真香。哎呀，这不又吃没了吗？炸，我可是要生气了。给你吧，你快自己留着喝吧啊！咦，这咋还有呢？我得快点吃。真香。哎呀，让你嘚瑟一会，你就吃到加料的。我得快点吃，我可怕你抢。没事儿。炸！你别笑。这咋还连环炮呢？我不能表现出来。你跟我俩玩呢，有猪蹄子你不早端上来？你这猪。太丑，你吃咋一直来？媳妇儿，这吃饼得有辣酱啊，把辣酱给我拿来呀。你行，我现在去。趁你走，赶紧吃。啊，真香！哎。媳妇儿，这饼得夹点鸡排呀。你给我煎点，你等我吃两口子吧。媳妇儿，快去吧，快，我给你留着。媳妇儿，哼，啊，真香。哎，这酸辣粉也太好吃了，还是我都吃了吧。这你别笑。媳妇儿，你再给我整点水喝呀。烦死了。怎么了？
啊，真香。还没回来。这也太好吃了吧！媳妇儿，这饼里要是夹点生菜叶就好吃了。明天可会吃了，我都可服你了。耶，这是嘛呀？真香。这辣酱就是灵魂。我吃啥呀？媳妇儿，我给你留了这个饼，再配这个汤，正好。这一天吃饭都憋气。就剩这一块肉了，说啥也不能给你吃。媳妇儿，你这吃的也太慢了，还是我帮你吃吧。这个人，你一时一刻都不想忍你了。咋的？媳妇儿，这好吃的天天都你吃，今天让我吃一回呗。那你坐着消停吃。行，媳妇儿，那你把面条拿走。这下好吃的都是我的了。嗯。你拿我当三岁小孩呢？这咋全是壳呢？这不你自己抢着吃的吗？我不吃了，给你吃吧，给。哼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哼！你还没发现这里有好吃的？看你那熊样吧。这你别笑。这是干啥呢？看着挺好。这辣酱拌面真香。啊，真香！哎呀。这黄瓜条给你吃都白瞎。嗯，可算是要吃完了。嗯，你也没说这里有肉啊，今天不是说好肉给我吃吗？还是我吃吧这个肉。我这个对你太容忍了。